家暴！哎，你小点声儿。不是，我就是猜测。这还是我们结婚以后第一次分开，还有那么久，我舍不得你。我不是说过吗？短暂的别离是为了长久的团聚。等我挣够了钱，换了大房子，到时候咱们天天在一起，永远不分开。 我等着。走了。茉莉啊，还有一件事儿，要麻烦你。什么事儿？我不在的时候，你多带可可去爷爷奶奶家住。一周去2天可以吧？不行，太少了。 多去几天吧。为什么呀？你又不在。我不在，可可也不在，所以，你想啊，家里边，我爸和我妈天天大眼瞪小眼的，就容易闹矛盾。一闹矛盾嘛，吃亏的永远都是我妈。我爸那个人脾气，很不讲理的。 我妈挺怕的。我知道了，我会多带可可去奶奶家的。谢谢。 哎，六六，我跟你说，有件事特别奇怪。 哎，你先别玩了，你听我说。早上，静草去金山之前跟我说，他说他走以后，让我把可可经常带到爷爷奶奶那儿去。人之常情啊。哎，不是，静草说他去金山以后，让我多照顾照顾他妈。他说他妈跟他爸在一起的时候容易闹矛盾，他妈会吃亏。什么乱七八糟的。 家暴！哎，你小点声儿。不是，我就是猜测。那如果朱静草他爸真的有这种行为，绝对不能坐视不理。这里是上海，他得讲法，尊重妇女。他要敢乱来，必须狠狠地治他一回。我怎么治？你得找证据啊。对，关键是证据。 我跟你讲，行了，顾茉莉，都准备好了。